中央疫情指挥中心宣布全国防疫升级第三级警戒，金门军机场一号也加强防疫措施，为有效防范疫情，陆军金门防卫指挥部派遣兵力针对金门军机场，每个礼拜二、礼拜五配合军机起架实施预防性的消毒作业，至重点在机场的进出入口，还有候位区以及楼梯之间的公共区域，落实各项防疫工作，确保安全无虞。金门军用机场即刻起提升防疫，内候机室禁止饮食，减少出入口，并采十连制。机场属于出入境第一道关卡，官兵在机场的进出入口、候位区、楼梯之间的公共区域落实各项防疫工作。而搭乘军机的阿兵哥也配合金门县政府到快筛站进行快筛。来金门支援一年，匍匐对勤。那有这次的疫情，那可以跟就是县政府卫生局一起，然后跟我们金门防卫部一起，共同造福金门乡亲，我觉得很开心。这个防护都做得很好啦，在防护做得很好状况下，这些服务应该都是我们分内的工作。快筛站第一次也请三种来支援金门的林奥奇医师担任快筛医生。三军总医院的军医林奥奇医师非常高兴能配合金门县政府还有金门防卫指挥部来金门支援快筛医生的工作。